我们就复习一下这个内容啊。首先插入一个矩形，对吧？插入一个矩形。好，首先是这样子的，我插入了一个矩形之后，什么键是快速复制键呀？Ctrl 加 D，Ctrl 加 D 啊，Ctrl 加 D。但是我怎么能让它按照我想要的方向水平的进行快速复制呢？首先我要把第二个这个复制的图形往右拉，拉到我想要的位置。然后呢，我的左手不能停，继续摁住 Ctrl 加 D，对吧？D 完了之后，我选择上面这一排，然后呢，摁住什么 Ctrl 键是复制，对吧？再加 Shift 键是水平向下，然后我就很快的，不出20秒，我做了一个这种10宫格，对吧？我很快的做出了10宫格。好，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综合的应用。那么今天我们来讲什么呢？其实我们上节课的有关快捷操作的内容还没有讲完呢。我们这节课从第4部分开始，第4部分是专属页面的定制。专属页面的定制是什么意思呢？你看它有1、2、3、4个知识点。第一个是文件选项高级，大家记不记得？不是昨天，是前天直播的时候，我们讲到了怎么设置自动保存，怎么设置这个撤销的个数、撤销的次数，还有人记得吗？怎么设置这个 PPT 里面的自动保存的时间和撤销的次数啊？它是在哪里啊？它是在左上角文件最下面有一个选项，对吧？然后保存时间呢，就是在保存这里面有一个自动保存时间间隔，对吧？然后呢，撤销呢，撤销在哪里？撤销是在高级里面，这里有一个编辑选项，下面有最多可撤销的这个操作的次数，是吧？那么我们其实昨天讲了这几个，其实好用的，但是你在界面上看不到的小技巧，我们一起来带大家过一遍，好吧？好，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常规。常规有哪些需要我们掌握的呢？不是说需不需要我们掌握，而是一个有意思的东西。首先看这个，对 Microsoft Office 进行个性化设置。我想问一下同学啊，它下面这个 Office 背景，大家知道这个年轮是个什么东西吗？大家知道这个年轮是个什么东西？大家跟着我的鼠标往右上角看啊，右上角这个红色的这个色块右边是不是这里有一个图形？这里有一个图形，这里有一个图形，它是像年轮一样圈圈，对吧？这个就是它所谓的一个背景，是不是很多同学没有注意到过这个东西？之前有没有人注意到过？有没有？没有的话，大家敲个0。好，感谢同学们进入直播间啊，我们来这个互动一下。你知不知道？哎，我现在指的这个右上方的这个图案，你之前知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不知道吧？它其实就像什么啊？就像我们这个手机里面不都有主题嘛？我们可以换很多的主题，它的好多背景色也不一样，图标那个这个形态也不一样。它其实就像那种主题一样。好，我们可以把它下拉，它有好多选项，比如说我们来试一下很好玩的春天，然后我们点击确定，哎，会发现右上角变成什么样？变成这个有绿叶，还有小燕子。你说这个细节啊，这么细啊，应该没有人能注意到。但是如果你想要去对它进行一个更换，那也可以，我觉得是非常好玩的。还有稻草电路什么午餐盒，咱们就用春天吧，好吧？我们就用春天来代替像我们美好的心情一样。下面这个。哎，下面这个就厉害了。下面这个就是说，有时候你看到一些大神们他们在讲课的时候，他的这个 PPT 的界面呢，看着和别人就不一样，哪儿不一样就学的非常高级，哪不一样呢？好像也没有不一样，其实就是，比如我现在换一个黑色，点击确定，你现在是不是就觉得我是一个非常牛的人，惊动人性的高级女讲师，对不对？这个就是好多有意思的小选项。那么有的人呢，他喜欢黑的、灰的、白的什么的，我们就还是清新的。好，这个呢，哎，还没讲完，我们才讲到了第一个。
常可以校对，校里面也会经常出现，你在打字的时候，或者打英文的时候，中文、英文，它会出现那种下划线，就是红色的线，对吧？看着很烦人。文档需要这种错，但是呢，在 PPT 有时候需要的吧。我们上节课讲的假字，假字我们就是需要它撑个场面，就是占个位置，它不需要对它进行什么更改，你就可以在这下面把这个东西都给勾上，就是忽略啊，忽略。你看你想要把哪个忽略，你就给打勾。这个就是在校对，你觉得平时那下划线很烦人，影响美观的时候，你就点开这个高级这个校对的选项，把这些勾一下就行了。好，再往下看保存，我们上节课讲了，对吧？保存这里最重要的一个就是自动恢复时间，建议大家设置什么？设置5到10分钟，不是5到10分钟，有点太长了吧？就是5分钟左右吧，对吧？不要设置保存一次挺累的，电脑挺累的。还有，哎，往下滑，这里有一个什么？共享此演示保持的保真度。下面有一个将字体嵌入文件，这个是什么意思？字体嵌入，这里其实有一个大家遇到很多的问题，就是比如说你在你自己的电脑上面做了一页 PPT， 你看，比如说我下面这个页面的这个字体，看着还挺好看的，是吧？但是当我做好保存了之后，我发给别人，发到别人的电脑上，在打开的时候，我发现我的字体都变了。有没有人遇到过这种情况？小伙伴们遇到的话，有遇到这种情况的，给我扣个1。就是你自己做设计的字体或者怎么样，在你的电脑上面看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当你发给别人的时候，尤其是你做好了，然后你去汇报了，你去答辩了，哎，结果在那个电脑上面发现这个字体都变了，变得特别丑。有遇到过这种问题的同学吗？应该是有的，应该是还是有挺多的。那这样的，这是什么问题呢？这其实就是字体嵌入的问题。大家如果下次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就可以点开这个保存选项，这里有一个将字体嵌入文件，然后你把它打勾就行了。但是你要在什么时候打勾？你要在做完这个文件，在最后保存的时候再打勾。大家不要在一开始的时候就点击，在最后一次保存的时候呢，把这个勾可以了。仅嵌入我应用的字体，一般我们制作 PPT 会用10来种字体。再看一下有没有需要知道的啊？最后一个就是在高级里面有一个图像，这个汇报的这个文件的时候，有可能会需要插入特别多的图片素材。我们在教 PPT 的时候，一直告诉大家，这个要选择高清的图片。那么高清的图片呢，它就是非常的大，是吧？它很大。那么这个图片太大，那这么大，在保存以及在转发的时候就很大。一般的高保真就是你原来是多大，现在还是多大，但是你可以往下选，是吧？330 ppi、200、150，这个参数是什么意思？我给大家一个参考吧，就是有没有用过 AI PS 的同学啊，在用 AI 和 PS 做那个手机海报，就是做 H5 做这种手机电脑设备看的这种页面的时候，它是有一个参数的，应该是150。那么我们可以来借鉴，来跟这个相位类比一下。如果你真的是太大了，你可以往下面去选150或者是220，你就可以往下选。如果还是大，你就再往下选，好吧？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在讲这个文件选项里面的一些需要大家知道的知识点，是不是非常的详细？你以前都没有了解过呀？但是这些都非常的有用，对吧？你可能在平时工作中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都是通过它自带的设置里面的这种知识点就可以解决的。希望大家呢能够记住吧，牢牢的记住啊。好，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快速访问工具栏。快速访问工具栏在哪里呀？同学们，大家知道快速访问栏在哪里吗？这个页面上哪里是快速访问栏？还有我们 B 站的小伙伴有什么问题不会的呢？就及时提出来。快速访问栏
它是很快的。你想上面的这些功能选项特别多，那你怎么样才能快呢？就是这一行，这一行就是在下边。哎，但是呢，哎，它本来就在这里吗？也不一定。为什么？右边有一个下拉菜单，你可以发现它也能让它显示在功能区上方。如果我让它显示在上方，它就跑到哪里来？它跑到最上面了。那这样子呢，我们怎么选择呢？大家想一下，你想我们的操作界面在这里，我手伸到这里快还是伸到上面快？肯定是我就近原则吧。所以一般我们都是把这个自定义快速访问工具栏设定在功能区下方。那么这个东西有啥用嘞？这个东西非常好用，我们就以文本框这么一个指令，首先插入是吧？文本框第三是吧？我需要3步，我插入了一个文本框。但是如果我把它，哎，我右键在这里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这里不就出现了一个新增的这个文本框吗？如果我把它添加到这里，那我只需几步，我就只需1步，我就能插入了，对吧？这3:1啊，这个有的可能这个更繁琐，比如说。大家看一下啊，比如说什么？哎，这个东西是什么？至于顶层，这是层级的关系。如果我想调整一个东西，我就要点击开始排列，然后去选择。但是我如果把它放在这里的话呢，我想摁哪个就摁哪个，特别快，就这样，特别快，是吧？这个就是快速访问工具栏，所以大家呢也可以，把你最常用的东西添加到这下边。这个方法是什么呢？就像我刚才操作的一样，你在操作的时候，你如果觉得我经常按一些东西，你可以直接在它的右键，在它地方右键，比如说我排列，你可以在它地方右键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对于某几个，你还可以这样子，对吧？你还可以把它分得非常的细。不过我建议大家添加哪几个呢？第一个就是这个东西，叫插入形状，插入形状就在插入形状这里，哎，你右键把它添加到这里。然后呢，就是文本框了，是吧？文本框就在这里，你右键添加一个。然后呢，就是我们的居中啊，靠左靠右啊，垂直水平居中是在开始，这里有个排列吗？这个排列是有个对齐各种居中，你挑你经常要居中的那个功能，然后你右键添加。这个我们只要花5分钟就可以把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给做好。好的，那么我们接下来继续往下讲啊。同学们好像都不说话了呢，怎么不说话呀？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同学。由于今天我们直播是怎么样？是6点20才开始的，所以呢，我们给大家往后延20分钟，好吧？我直播的话应该是星期二、星期四、星期五，我争取每个这个星期二、星期五下午的6点到7点给大家直播1个小时，好吧？希望大家能够这个准时来看我哦。第三个就是功能区，这个功能区就是上面这些选项卡，对吧？选项卡下面的一些这个一块一块的什么插图、加载项、链接、备注、文本，这些都是功能区。那其实功能区也是可以自己去设定的。就比如说，哎，这个本来它的名字叫设计，是吧？叫切换，叫动画，哎，我也可以再增加一个叫什么啊？叫我的名字，是吧？那个什么太花专属啊，或者是什么什么合同，不能合同应该是 Word， 什么年终汇报专属啊，季度汇报专属，可以哎新建一个选项卡，这个怎么做呢？应该是在文件选项，我看一下对不对啊？不对呢，这里，自定义功能区在这儿。刚才不是有快速访问工具栏吗？快速访问工具栏我们在这里加呢，有点麻烦了。但是呢，自定义功能区在这里就可以加了。
我怎么弄呢？我是新建选项卡，我在这个选项卡这里，哎，我这个新建选项，我把左边的一些东西给添加进去，我随便添加一个哈。需要将命令添加到自定义组中，要创建组，请在列表中选择一个选项卡，然后我这个我们命名就这个吧，专属，点击确定，然后呢，我点击新建组，这个时候左边这个添加就显示出来了，我可以把这个保存添加进去，是吧？然后我把好，然后呢，弄完之后下有什么变动？有一个叫开花卡，哎，你如果然后这个呢，我就怎么给点击删除，哎，我刚才这个太花专属就没了，哎，就没有了。这个呢也很好用，是吧？这个是很好用的。如果你能用顺手的话，你的效率肯定是比别人要高，对吧？那么这个功能，快速访问选和功能区呢，希望大家能够在这个接下来的实践当中，慢慢的去给自己完善，好吧？好，最后一个呢是大神专属页面，哎，这个就非常的厉害，这是咋的厉害了呢？我先给大家构建一下啊，比如说我想对一个形状，哎，按住 Shift 键什么等比缩放这个图像大小，我想对这个图像进行一个颜色啊什么渐变的修改，这时候我一般是不是先要点击右键？然后设置形状格式，它右边会弹出一个什么？它右边会弹出一个设置形状格式的这么一个这个界面，对吧？如果我就反复的右键，或者是我弄完关了，然后我就又右键设置形状格式，是不是很麻烦、很啰嗦？那它其实呢，人专属页面成一个。这样子，一般的大神都是怎么操作的呢？比如说我的界面，我给它弄成这个样，然后设置形状格式的这个界面的右边有一个小三角，我点击小三角，它有一个移动，对吧？哎，我可以把它拉到外面。你想，它在外面挂着，它就很方便，对吧？哎，它跑到哪儿去了？它跑了，哎，在这里。然后呢，我还可以把什么？看一下啊，我还可以把，我还可以把动画，我还可以把动画的这个动画窗格也给移动到这里。大家都知道，做动画的，他们这个动画窗格有时候就像那个 PS 图层一样，特别多。那你要是不断的要切换右边，是不是特别麻烦？好，我把动画窗格，比如说我就这样摆在这里，是吧？还有一个叫什么？我们找一下啊。选择窗格，你看，你就能看清这个图层，所谓的图层吧。我这样说，大家可能理解。然后呢，我再把我的这个界面放大，它下面右下角不是有一个放大缩小吗？我如果嫌它小的话，我也可以把它给放大。这个就是所谓的大神操作。白白说以前没有注意。
果此时结合刚才讲的知识啊，我们刚才讲啥了？有一个东西叫特别牛的一个东西叫什么？哎，叫这个颜色呀。我现在给它改成黑的，你看这个界面是不是一下子就有了一种神圣不可侵犯的感觉，是吧？哎，你看，如果我我这样子随便啊，你看我左边点击这个圆的，哎，我在右边给它搞一个，搞一个绿的，最近比较喜欢绿色，给它搞一个绿色的，线条给它来一个实线，给它个黑色的实线，是吧？比较稳重。给它右边选择一个黄色，是不是很快？你想让它回去呢，你就这样子就行了；你想让它出来呢，你就这样子，好吧？为了让我们今天的操作显得非常的高大上，今天我们就用这个界面，好不好？给大家调一下啊，调到一个最牛的一个感觉。虽然我也不做动画吧，但是动画就放在这儿，然后冲一下场面，是吧？你看多厉害，感觉自己已经是大神了。这个界面我们可以放大，对吧？哎，放大。左边的这个预览区还可以再小、再大、再小。好的，那么我们从现在开始就给大家是这样子的界面演示了啊。这个专属页面定制的这4点我们就都讲完了。